前一段时间，李先生遇到了不少好事儿，他认识了一个神通广大的朋友，这个朋友说能给他买到低价的好房子，美梦就要成真了。我得问问究竟啊，对不对？你这楼到底是真的是假的，对不对？但是美梦就要破灭，最终警察找上门来。今日说法为您播出《买房奇遇记》。各位好，这里是今日说法，感谢您的收看。今天我们说的事情呢，跟买房子有关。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历，没房子的时候想有一套房，有了房子想换一套更大的，因为房子对我们来说太重要了，可以为我们遮风挡雨，而且在心理上给我们提供安全感。可是在辽宁省辽阳市有一位李先生，他买房的经历可以用怪事连连来形容。本来是一件挺好的事情，没想到最后成了他的一场噩梦。这俩这个没有啊，一共是九栋楼呢，他这样的啊，刚好九栋呢，这俩呢都是九号，九号啊，九号楼。说话的这个人叫李宝庆，来辽阳打工十几年了，一直在外面租房子住。去年一个很偶然的机会，他认识了一个朋友，他叫刘忠平。刘忠平说能帮李宝庆买到中旺集团新建的房子，而且价格非常便宜，李宝庆动心了。那便宜，要三四五百块钱一平就能下来。嗯，刘忠平告诉李宝庆，这房子是人家中旺集团给内部职工建的房子，所以才会那么便宜。遇上了中意的好房子，李宝庆几乎一分钟也没有犹豫，就把钱给了刘忠平。没过几天，刘忠平就把一份合同给他送来了。见到合同之后，李宝庆觉得这事儿真的有谱了。一些楼层一些价位协议书上都给写明白，然后那都有价位嘛，就捂上这觉得挺好的。完了平数还挺可心，说六十多平够住了我想明天以后我就和我儿俩这一住就挺好的。合同拿到了，但李宝庆还是觉得有点奇怪，中旺集团给内部职工建的房子，刘忠平为什么能买到呢？刘忠平似乎也看出了李宝庆心存疑问，就神神秘秘地跟他说，中旺集团的董事长叫刘忠田，那是他的亲哥哥。听到刘忠平这么一说，李宝庆心想，一个叫刘忠田，一个叫刘忠平，好像的确就是兄弟俩。他又拿着合同看了看，觉得没啥问题，就签了字。说今年开始动工开始盖，告诉我说五月份就能上楼了，然后让五月份这样就能交工。可是后来五月份过去了，也没有人通知他去收房子。李宝庆心中的不安也随着时间的过去一点一点的在加强。到了八月份，他终于忍不住了，决定再去那儿看一看。结果这次一到那儿就发现了问题。这楼起来了啊？那您房子呢？啊，人都是这起来了。我看这也不是，人家我一打听，人家都是回迁楼啊，没有中旺的。李宝庆日盼夜盼的房子，居然是辽阳市一个村子新建的回迁房。人家告诉他说，这里的房子跟中旺集团没有什么关系，更不可能对外出售。听到这些，李宝庆傻眼了，这房子不是中旺集团建的，难道自己受骗了吗？他再一细想，买房子的时候是签了合同的，于是他就赶紧回家翻出合同仔细的研究了一番。这一研究发现了合同里很多可疑的地方。这是他当时给您的合同。怎么这是吗？中九号楼东一大园这五楼五零二房间。嗯。李宝庆这份购房合同上，甲方是辽宁中旺建筑有限公司，乙方是李宝庆。合同上写着，房子每平方米的售价是450元。李宝庆所购买的房屋面积是60平方米，他当时支付了4120元的首付款。但是这合同上也没有个章啊。没有章啊，合同上根本都没有章啊。我就说这是怎么才没有章？就写了一个辽宁中旺建筑公司。这份所谓合同上房价、面积、开发商倒是都写得清清楚楚，但是这份合同上却连一个公章都没有。李宝庆后悔当初自己怎么就没看出来呢？那么李宝庆当初怎么就没发现呢？他解释说，他当初没有注意到这一点，是因为自己太相信那个刘忠平了。他觉得人家这么大的一个人物主动帮自己张罗买房子，他再怀疑人家就不对了。
可是现在李宝庆再看这份购房合同，越看越觉得堵得慌。我得问问究竟啊，对不对？你这楼到底是真的是假的，对不对？我上中旺，人中旺的人我怎么了是吧？这是啥玩意儿？这就是废纸。李宝庆很郁闷，盖起来的房子居然不是他的，可是那个钱，他交出去的钱是他辛辛苦苦挣的呀，赶紧拿着合同去找开发商吧。但是开发商说了，我们这房子从来就没卖过。那这合同是跟谁签的呀？他想起来了，是他的那个所谓的朋友刘忠平。他觉得可能是被刘忠平骗了。他怎么跟刘忠平认识的？怎么就那么容易相信刘忠平的话呢？要不提刘永田这事儿，咱们也不能说下去那什么这那，人家那也兄弟是呗。李宝庆说，刘忠田是辽阳当地著名的中旺集团的董事长，那个刘忠平一直说他是刘忠田的亲弟弟。为了证明这一点，刘忠平在不经意之间又让李宝庆看到了这样的一份合同。这份合同是所谓的中旺集团董事长刘忠田跟刘忠平个人签订的一份土地转让合同。刘忠田签名嘛，这一般说刘忠平嘛，这个他俩的签名手印都来上去了，都放我这了，还都搁着我这了。当时觉得这北京有这么大亩地，是不是觉得挺有钱的？我说挺有钱的，我说这俩刘永田，我说这俩最有钱的，我说地都转让给你的。李宝庆看到这份土地转让合同上的确有刘忠田的签字和手印，而且刘忠平拿走了李宝庆买房子的4000多块钱之后，就把这份2000多万的土地转让合同放在了李宝庆这里。这让李宝庆对刘忠平和刘忠田的兄弟关系再没有什么怀疑了，也就相信了。人那啥的，我就让他给骗的啊，真的无厘头的，真的。李宝庆说，他相信刘忠平就是那个大老板刘忠田的弟弟。那是因为他每天看着这个刘忠平啊，开着车到处转悠，花钱也很大方。不过现在他明白了，这些都是刘忠平故意演给他看的。不过李宝庆也承认，说我把这4000多块钱给他呀，这还不是我干的最傻的一件事儿。这是他的那套房子。对对，他的那套，这是他的那个是他那四楼那个，然后他那四楼的时候，让我给他交那款的嘛，就这个是大约3000多。这钱是您付的？啊，都我付的。李宝庆后来又给记者拿出了一份合同，这份合同又是怎么回事呢？李宝庆说，有一天刘忠平开着车带着李宝庆到了区政府东面的一片建筑工地上，他告诉李宝庆说，这里就是中旺集团的那些房子，现在这里就剩下一套房子了。刘忠平当时跟李宝庆商量，不如他们俩把这最后的一套房子买下来，日后再倒手卖了还能赚点钱。李宝庆一合计，觉得这也是好事，就答应了刘忠平。他领我去了，说哎，就在这位置，那样刚打完桩，说这四楼啊，你再给我串点钱。刘忠平见李宝庆点了头，就说如果想买，今天就要交首付款。刘忠平说他身上没有带现钱，就让李宝庆全部垫上，回头再还给他。我说人家跟我这个办的事儿，就是说跟我串7000块钱，这钱我就给他回来，这顶着给他拿回7000块钱的。到现在为止，李宝庆终于整明白了，他是彻彻底底的被刘忠平给骗了。可是现在刘忠平人也找不着了，就算是找着了，也没人看见李宝庆曾经把钱交给过刘忠平，别人怎么相信呢？而且这个所谓的刘忠平，他到底叫不叫刘忠平，他是不是那个刘忠田的弟弟，也没人相信，没人承认。整个事情这个经过回顾一下，李宝庆自己都不相信他曾经发生过，又怎么说给别人听呢？李宝庆本打算自认倒霉就算了，可是没想到没过两天，怪事儿又接连着发生了。有没有叫这要让这个刘忠平给骗的？是的，跟咱那个大老板，那有个老板，他是怎么亲哥们儿？啊，亲哥们儿，亲弟弟嘛。啊，他就是刘忠田的亲弟弟啊。真是怪了，警察怎么会找上门呢？李宝庆心里直纳闷，他被刘忠平骗钱的事儿没跟别人提起过，自己也没到派出所去报案，警察怎么会知道他被刘忠平骗了呢？这还得从另外一起报案说起。是那个5月11日的下午2点，来报案是一个30左右岁一个女同志。来报案的那位女士姓张，她告诉民警，她刚被人骗走了2万块钱。张女士提到的那个人名字跟李宝庆说到的刘忠平有点不同，那个人叫刘忠哲。这个人他自称
他是宗旺刘宗田的弟弟，叫刘宗哲。他说的我家特别有钱有势，我给别人买房子都便宜，都是400块钱一平的。张女士也是一位求房心切的人，听说这个叫刘忠哲的人能买到400多块钱一平米的房子，就跟他聊了起来。在之后的交往中，刘忠哲告诉张女士，他不仅是中旺集团董事长刘忠田的弟弟，同时也是中旺公司审计科的科长，一会儿可以到他的办公室去看一看。就这样我就信了，信了。那天因为我特别的留须他，知道不，给他真能给我买到便宜的房子。刘忠哲就这样带着张女士快走到中旺公司的门口时，他看了看表说，售楼处一会儿就要下班了，想买房得赶紧过去交钱，不然就订不上了。张女士一听有点着急，自己买房是正事儿，就赶紧带着刘忠哲去银行取钱了。然后我就信了，然后我就和他一起去的，就是这个建行给他取的钱。完然后呢他就打车，他说走吧，你也去吧。然后我也就坐车。取完钱之后，刘忠哲带着张女士去订房。在路上，刘忠哲说，这房子是中旺的内部职工房，不对外出售，张女士不是公司职工，进去可能不太方便，一会儿他拿着钱先进去把房子订了，之后再把购房合同给张女士拿出来。张女士就答应了。得有接近一个小时的时间，就等不回，那我就嗓子就都冒烟了，就着火了，我就知道我受骗了，知道不？听完张女士的叙述，民警立刻从公安网上调出了辽宁省叫做刘忠哲的所有的人的名单，让张女士进行辨认。一片一片让他翻，他说没有叫刘忠哲的。我们这样之后，马上就请示领导，请领导之后就是要调取这个辽化这个建行的监控录像。民警赶到张女士取钱的那家银行，根据张女士提供的时间调取了那个时间段的监控录像。画面中这个跟在张女士后边的人，经张女士辨认，他就是刘忠哲。画面也是模糊不清，模糊不清，我们就是回来又开始询问这个报案的，说那个男的自称是这个企业特大型企业的审计科的科长。民警又赶往张女士所提到的中旺集团进行排查，结果对方告知刘忠田的弟弟不叫刘忠哲，公司里也没有叫刘忠哲的人。虽然没有查到这个刘忠哲的信息，但是民警在保卫处得到了其他的有价值的线索。走访的时候啊，我们就是详细就是做一下记录，说有没有还有人到你这来找所谓叫刘忠哲的，他说有，其中就是说也有来到这上来打听刘忠平的。保卫处的负责人说，来他们这儿打听这事儿的人还不止一两个，有来问刘忠平的，也有来问刘忠哲的，有些人问问也就走了，还有一些人给公司留下了自己的联系方式，希望有了这个人的消息能通知他们。民警就是按照这样的一个线索找到了李宝庆。经过接下来的调查走访，民警们发现被骗的人远不止李宝庆一个，留下联系方式的就有四个。这些人呢，大多数是来辽阳打工的人，那他们当初为什么不去警方报案呢？因为他们都觉得那个钱是他们主动自愿的交给刘忠平的，那这种情况下他们算不算是被骗了呢？他是编造谎言虚假的理由去跟你借钱，这人也应该是一个诈骗。其实他想买房压根就没有这房子，他去跟你去借去，其实这借的他也是一种诈骗。看是不是这个？是的，是叫这个刘忠。对，刘忠平。就是他。告诉你，还叫过别的名字？没叫过啊。经警方调查，这个骗子的真实姓名叫刘忠平，他根本不是什么董事长的弟弟，只因为名字相差了一个字儿，他就冒充起人家的弟弟到处行骗。确认这刘忠平之后，我们在5月20日把他列为网上逃犯。现在这个所谓的董事长的弟弟真是出名了，他已经被列为网上追逃的对象了。按说案情发展到了这儿也就该告一段落了，那接下来就是紧抓捕。可是没有想到接下来事情又发生了更戏剧的一幕，那个刘忠平，大家都在寻找的刘忠平，居然自己主动的走进派出所的大门了。他以报案人的身份去侦查报案，报案过程当中发现了该人是网上逃犯，立刻对该人进行抓捕。刘忠平最终还是被捕了，但是奇怪的是，
这个骗子怎么会自己走进派出所呢？原来的有一个女朋友发生点矛盾，最后呢是被这个女方啊是找了一些人给打了。原来这个刘忠平这回是让人给打了，他咽不下这口气，就跑到派出所去报案了。一般的骗子见到警察躲还来不及呢，这个刘忠平自己送上门，难道就不怕那些被他骗过的人去派出所报过案，警察抓他吗？骗子背面他都存在一个什么利益关系，我说的这都是最到家的地方。刘忠平说他还真不怕进派出所，因为他觉得他骗别人的那些钱都是以借的名义弄来的，对方都是自愿的，他认为受骗的那些人即使发现了问题也只能哑巴吃黄连自认倒霉。这个案子到目前为止警方已经找到了六名受骗的人，刘忠平从他们的手里诈骗的金额达4万多元都被他挥霍一空了，无法追回。另据警方调查，还有一些人也被骗了，但是到现在警方也不了解他们的情况，刘忠平也没有交代。但根据中旺集团保卫处所掌握的情况，找他们去问这个事儿的人远不止六人。找那些都是经营条件收入不高的，他抓住老百姓这种急于啊捡便宜是吧，还急于能买到好房的这个心理是抓。那么这里说一句话，违法的事情啊，不合乎常规逻辑的东西不能去涉足去。在看守所里，刘忠平告诉记者，他的骗局得逞其实并不偶然。你那时候买房子说能交7000块钱的预付款吗？可能吗？我现在觉得他为什么会相信你呢？可能是我骗术太高了。刘忠平的案子能够给我们什么样的启示呢？虽然骗子一次次的伪装自己，但是他的骗术真的是一点破绽没有吗？当然，事情的另一方面，我们也想提醒那些急于买房的消费者们，大家在签订购房合同买房的时候，一定要观察它的程序和合同是不是合理合法。如果天上真的有一块馅饼砸到我们的头上，我们要冷静的思考，好事情这么容易落到我们手上吗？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节目，感谢您的收看，明天见。